去，还有30多公里到南充，我还不知道有这么一个地儿叫恐龙，嘿嘿嘿，有意思有意思啊！南充市平安，平安呐，看，我们到南充市了，你的名字还在上面啊，欢迎你来到南充，欢迎你回家。你们好啊，李老师啊。好久不见，然后这边还有两个开车过来的摩友过来接我的。然后今天因为是周二嘛，所以说没什么人。我们南充其实是有三个俱乐部的，第一个是我之前的0817俱乐部，就是大哥野马他们就是做的那个老年部队，野马哥，然后还有龙腾汽车俱乐部。然后今天因为是周二，所以很多人都上班，野马哥也是急急忙忙的过来了。谢谢你，谢谢你。啊，应该的，应该的。你都接我。你说老实话，每年你在特别辛苦，我这是我们南充摩友的骄傲。但是最关键的问题是今天是周二，对，如果是周六的话，那人就多一些。是啊，没事，现在已经很幸福了。出去有人送，回来有人接，就是最大的幸福了。来，我们走吧。应该的，应该的。好的。好了，我们现在是到了南充市了，然后跟那个骑友他们。就来到这个东北铁锅炖，我是特别想吃铁锅炖的嘛，所以今天就请这些老大哥吃饭。因为每次我回来啊，回了老家都是他们请我吃饭，所以今天迎着我的口味，我准备给他们安排一下。今天来的都是老大哥呀，然后准备吃饭了。我最喜欢吃的锅包肉，还有这个哈尔滨红肠，还有铁锅炖大鹅、铁锅炖排骨、小鸡炖蘑菇、猪肉炖粉条。来，我们看一下啊，这个是排骨炖粉条，来来来，开动啊，来来，这个是小鸡炖蘑菇，然后再加粉条，粉条是绝配啊。还有我的锅包肉没了，再来两份锅包肉。这个才是粉条，大鹅炖粉条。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。点上了一杯啊！欢迎王温暖凯旋归来，回到家乡。我们摩友今天人有点少，我非常不好意思哈，因为今天是星期二，如果是星期六、星期天的话呢，就是一个大部队了。啊！祝王温暖今天晚上你盛情款待。谢谢谢谢谢谢大家，就是平安平安，祝骑士都平安。插到一句。说实话，今天是不是摸不回平了呢？他最佳女骑士些，那些啥都不是。说直白点儿，跟他比起来，一半都赶不上。他都没比，我哪敢比？哦，真的没法比。那一半比嘛，他哪个？有些骑个车子耍个帅呀，我抖音上去蹭个网红那些啊。说实话，他还没得他的1/3的路才。王温暖有的就组织了一啥子一两个骑行活动，他一直很低调，太低调了。哎，低调哈，别说那种是受到大家的尊重。给全国的摩友留了非常好的印象。互相学习，互相学习，莫夸我了，莫夸了，这人都夸飘了。来了，晚上生意还多还的。不是啊，那就啥子啊，精神可贵，精力好，早晨起得早，晚上睡得晚，天天晚上还不是起得比鸡早，睡得比贼晚。对，这回来了，时间差不多了，回来该做又来买腊肉嘛，我还是同样为全国摩友在服务，同样的啊。特别是它的温暖腊肉，那是做得有点儿。你来帮我们试推广啊！走啦，拜拜。好的，走了，回家喽。哦，这哥们要去帮我搬行李上楼，因为我家住7楼。哎呀。